萝卜远点啊，妈打到你。哎呦，这个有没得？萝卜看下来，1、2、3，看一下有没得。哎，咦，只剩了2个，来，萝卜放进去。这2个吹晕了，来甩一头，走下一个走。来，走车头，萝卜来，走车头来，来，起来走头啊！不，看这有没得来？哎，算了，没得，萝卜我也休息好啊。好嘞。不负才胜负，一阵晓风中，有一欢一诉，一个军营从容的昂步，双手按着血很年轻的。啥子味儿，萝卜？啊？啥子味儿？哎呦，萝卜这那么多鱼啊！看你还担心啊？差不多了，走，拿鱼桶回去啊，走。萝卜还是你担心啊，抓那么多。走，萝卜接桶回家，走。老表，老表，姐，蛋蛋来了吗？吃到子了？今天几条鱼，你们拿一条一吃。这么大条鱼吗？晚上就吃晚饭噻。不错不错。那慢点哦。有。哪儿整那么大条鱼哦？蛋蛋姐钓的，那个是扯的。凶了，正好我跟萝卜2个在那下鱼的晚上，我们来这喝2杯。喂，你这是喝啥子？哎呀，喝水喝水。对了，这还差不多。你在小鱼里有啥子扯头嘛？你给我摘点海椒回来，晚上引弄好扯的。是不喽？啊，摘好多嘛？摘一把嘛。好嘛，走，萝卜走。好了，你就差不多了，弄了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你又可曾来过我的梦里？这个葱姜这会拿来腌鱼。是你来时太小心，那么好味道。直到按摩一下。睡得轻。好，再倒点料酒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切点酸菜，腌鱼头的时间，咱们先弄个酸菜鱼吃。剁椒鱼头的料准备好了，起锅烧油了，炒一下，把鱼肉打开去煮起。内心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。无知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好了，准备起步，锅了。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，他有没有？好了，我们再弄个剁椒鱼头，把料和一下这个铺上去。风儿轻。好了，水开了，把鱼头拿下去蒸一下，盖上盖子。我的窗里，在这里摘，哎，这里红了。听到这儿，你就别担心。再弄到海椒，不然你妈天做啥子好吃的，萝卜。走，差不多了，走回家，走。萝卜，你先跟妈妈说一句好，我就补个水，快些嘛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过来。哇，慢起来，哦哟，还有点烫嘞。耶，陆虎，你回来了吗？正好我要用海椒，你快点休息哈。撒点路虎摘回来的海椒，撒点葱丝在高头，再倒点蒸鱼豉油在上面香点，再淋上油。他总是不满足。固执的唐高头，快点来端一下菜，端不到。吃饭了吗？来了。耶，整剁椒鱼头啊！好大重的，高兴的。走，萝卜让我啊，那妈你上来了。哎，闻到都香。肯定噻，老真的嘛。来，萝卜，这里来坐到起。肯定是做到了啦，陆虎的骨头和丸子还没烙，快点烙。哦，早忘记了。萝卜来等我啊。来，萝卜，你先吃。来，吃完了还刷手机。好吃。好吃了，多吃点嘛。听到这儿你就别担心。来，这个没得吃的，来，你先吃。其实我过得还可以，月儿明。
好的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把虾都备成好了，中头去焯一下水，切点葱姜备用。倒点料酒，去下腥。哦哟，还有点长呢。走，老婆，差不多了，走回去了。回去休息了。老婆，你去休息哈，带着去吹空调去。你好，两碗在这么，你好，我再回来。你看。哦哟，还有点香呢。我吹空调就好热了。你先把它拿去晒起再吹噻。好嘛，弄好了喊我。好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下好了，好热。好，倒点油，把肥肠干煸一下，把油煸干就可以了。把香料倒进去。好了，加点豆瓣酱。加点啤酒，待会儿倒起来更香点。加点沙县水，晾上锅盖，炖点10-15分钟。把剥好的肚上倒进去，煮个15分钟。加点盐，加点鸡精，再加点白糖调味，再加点蚝油。好了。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。好了，红烧肥肠弄好了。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牵挂。团团，过来拿碗筷，吃饭了。吃饭了吗？来了。姐，你好，弄好了吧？哎，你拿碗筷嘛。哎，不，我来装，我他妈烫着你。好嘛，那你小心点哦，让我拿萝卜的锅头。来，老婆，让我。哦，吃饭了，好香了。哎呀，不的，来锅头拿给我，来，老婆，今天装逼学那个肉多了个手，快吃啊！就这样虚度着年华。我今天是有点饿。我最爱吃这个烧肥肠了。很香哦。香，你看我衣裳啊，这个全是油。哎，我晚上再给你切一点。真的吗，教练？真的。总有一天，我们会找到他。